尹任，各位前贤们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诵读观胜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斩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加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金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胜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，二目守玄真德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异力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王物丧志亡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满暗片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前路善，以赴压平定力智昏，犯者还心数物怠慢，眼夜快刀毫不留情，贫贱公子练才磨砺，暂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文道敏聪，纯阳醒茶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自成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香港以忠以诚，无义而刚有道而正，法孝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三察直不进诈，大东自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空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礼修身，与汤罪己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淡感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，曾子三省客足替性，黄香整清夏凉冬温，一日商朝文王定省，
枯竹声损梦中沉迷，百孝新闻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气连枝长枕大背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席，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孤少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心，夫和妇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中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逢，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成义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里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齐心明鉴，屈原党臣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业今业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理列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，日夜朝朝乾坤朗朗，千城不殿烈火纯金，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为尔万世长春，岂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节首呼一成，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亲别义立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配义于道，自大自刚自妙自灵，书武困胡历时九载，汉杰守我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露使命，隐显吞瞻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，忠臣易守逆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叶武木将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，但弃回肠家国天下，自竭苍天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，入主金宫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一心，工厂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渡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征菩萨，后人仰仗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余欲殆尽，无云则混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无修身者无忠义者无道德根，真修道理
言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，是缺佛托以琢磨，是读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清楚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，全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月遵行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妖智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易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印改命，经传千秋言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人正气充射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精忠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灯，亲哉呜呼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阿乾，您任先倒回一下。阿良杰，麦克风要关起来哟，谢谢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阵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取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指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领伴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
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亡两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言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、姓氏、前序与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。誓所自导。圣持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严师理论，各位前贤们晚安。后写导读到这里，感恩。哦，钱理论你好棒，很好，谢谢大家一起。还有感恩诗婷播放的歌很好听，感谢钱贤，感谢理论才分享的优秀。大家晚安、啊。哦，晚安哦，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啊，护前人，感恩各位。道老师晚安。哦，很优秀的前贤们晚安啊。严师理论。哦，点餐师晚安，理论晚安，护理论晚安，嗯，组长哦。晚安啊，谭姐晚安，前学们晚安啊，讲师晚安。哎呀，护灵人哦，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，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听讲师慈悲哦。